我现在想要跟你们分享的一个概念是这样子，就是说，刚刚这样子的收集资料，刚刚那样子的一个收集资料哦，是整张工作表这样复制贴过来，我觉得那个范围还不是很困难。那如果说我们假设我只需要收集，例如说新北市。台北市就是六都了，六都，新北市、台北市、高雄市、桃园市的，例如说低收入户的户数，这边有民国100年的第一季、第二季、第三季、第四季，然后我只需要收集这样子，然后到民国101年也是需要收集这些资料，这个时候是不是就是你会如果说真的还是用？以前的操作方式，你是不是到民国100年，你要先用肉眼来去找？例如说，我刚刚说 Total 这边是不是新北市？新北市，然后接下来找到新北市之后，本来游标在这边嘛，你是不是找到这边？然后接下来布置这一个，还有这一个，还有这一个要布置，这一个要布置，好，以此类推，都是要用肉眼去找，找到之后。找到，然后选到它复制，然后贴到这个 Total 这边，再做贴上，一定是这样子来去找的。请问一下，这边有100年到105年，光是这样子找资料、复制、贴上，找资料、复制、贴上，你觉得大概你要花多少时间做完六都低收入户数的统计整理资料？1个小时有可能吧？那万一给你20年的资料，而且请问一下，那20年你是不是要花更长的时间来去做？还有，你可以保证你做出来资料是对的吗？讲一个小故事，以前我念会计，所以有一天副总，财务副总，他就拿了一叠支票给我，他要我去算总金额是多少，他开出我们公司这个月开出去的支票一叠。那我是不是要把那个总金额算出来？结果我算了5遍，我很认真花了1个小时，花了1个小时算了5遍，算出5个答案。你告诉我，你觉得这个效果是怎么样？根本就是零嘛，对不对？就算5遍里面有一个是正确答案，那要代表什么？那有80%的做错的可能性嘛？结果。我的课长算一遍，他说你那5个答案都是错的，你知道那个打击，那个打击是多大的吗？所以我后来我就告诉自己，不要再去做那种重复性工作了。可以了解我这个故事吗？好，一个男人的自尊心就这样子，因为会计受到严重的打击，还是你们觉得随便无所谓？真的，请你们注意一下。不要再用刚刚教你的方式，就是说那个什么用肉眼找，找到民国100年新北市，找到这个复制，然后贴过去。我现在要直接动手做一下，如何快速的做好这件事情？应该是收集资料嘛，执行。哦，对不起。我摆错位置了，应该是要游标放在这个位置吧。然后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收集资料一执行。你看这样是不是就执行完毕了？就我只是要告诉你们，有了这样子一个概念之后呢，我们应该不要再用什么肉眼搜寻来去做整理资料，什么整理资料，复制贴上。所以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就来讨论？如果我今天我把100年里面，例如说新北市里面的这个，这叫做第一季的户数合计，还有第一季的什么人数合计好了，然后第二季的户数合计。第二季的人数合计，第三季的户数合计，第四季的户数，
这些资料我们全部都收集起来，只是为了后面我要去做自动分析。就是假如说这是创造资料，这是创造资料，这是收集资料。收集资料就是来自于民国100年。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创造资料啊，其实我们有比较快速的一个做法来去看一下怎么样去做。例如说我现在这个 total 我要先产生22个民国100年，然后22个101年，22个102年，以此类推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怎么做到这件事情，就是首先我们先用录制句集的方式，例如说这叫做什么年资料创造，然后接下来确定直接点选常用底下的复制，我先选到复制，切换到 total，选22格，选到22格进行贴上。完毕之后呢，我必须要移到最下面的下一个，然后到 list 这边，是不是也是往下移动一个，就结束了。然后接下来我去修改一下，修改一下我的这个年资料创造里面的内容，例如说加上注解，让自己了解现在在做的事情。首先我们是直接先做复制，复制完毕之后呢，我们是不是就切换到 total 这张工作表，到这张工作表之后呢，我们就进行22个的选择，还有复制，贴上，应该是贴上，因为有复制就会有贴上嘛。然后接下来这边是在做下移，移到最下面的下一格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在这个地方切换到 list 工作表，到 list 工作表之后呢，下移一格，好，然后大致上年的资料做完了，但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要做重复做这件事？所以写一个 if 什么呢？ if 作用中储存格的值如果不等于空白，我们才执行下面这些内容，否则就结束了。好，那在这个地方要再多写一个扣，因为我们100年做完要做101年，所以等于重新回去再执行一次，好，直到它是空的为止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执行一遍，发现这样应该是可以成功的建立好这六个年的资料 list， 好，聚集年资料创造执行。那接下来是不是22个县市？ 22 个县市跟刚刚做法很类似，我们一样游标在这个地方 B2 然后 list， 我们固定要用的是不是这一个，可是它要贴几次？ 1,2,3,4,5,6， 所以等于是说我有22个相同的内容要贴6次。那现在是不是另外一个创造资料的方法？所以我们来看怎么做。开发人员一样录制一个句集，然后我们叫做什么县市复制，
好像2吧，刚刚好像有做过限制复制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是不是直接选从 C12 选到 C33 常用底下的复制，接下来呢，在这个地方 total 直接做贴上，可不可以 END 往下再往下一格，然后直接再做贴上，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也可以啦，其实这个方法我觉得会比较单纯，但是也可以用一个 for 回圈来去写，写6次，就是每跳22格贴上，每跳22格贴上。好了，节省时间，我们就直接先这样做好了。再来贴上104年了，贴上，这样就做完了。好，然后我们就开发人员停止录制。你去看一下哦，你去看一下，就是当我们今天去做那个年限式复制2的时候啊，编辑，你去看一下哦，固定的是不是只有做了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是不是贴到这张工作表的，就是重复在做这件事，到这张工作表之后，我们是不是去做贴上，然后移到最下面的下一格，然后贴上，移到下面，移到最下面的下一个，然后贴上，移到最下面的下一个，这边是不是重复做6次？那如果你要写，你要怎么写这6次？例如说6次嘛。那如果你写那个什么 for 回圈，那你要怎么写？所以我觉得比较简单的做法，干脆就是直接在这个地方把这个程式码直接做6次。这是限式复制，请你们现在动手做到这个地方。我们接下来，我稍微跟你们分享一下，就是我接下来我想要做的事情，就是我想要去把那个新北市的资料收集到这里，新北市那个四季的户数收集到这里，那是100年嘛，所以我到100年这张表去找。那不管怎么样呢，我们现在哦，现在假设我们只有100年这张表，这边稍微注意一下，我们现在先不想到说很多年，可是如果我们今天要去找100年，各位知道怎么找吗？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要透过超连接的方式？因为我们这边如果先讲，我只要找台北新北市，那这个新北市的话，很单纯就是说去这100年找。问题是下一次他不会帮我找101年，所以这边的做法稍微特殊一点，就是说，我现在要找的是100年的新北市的资料，所以呢，我的一个找法比较特殊哦，应该这样做，滑鼠右键，然后超连结，这份文件中的100年确定，然后开启超连结。接下来是不是要去找？找的话，常用底下寻找，寻找，寻找什么？新北市。所以在这边，我先暂时用输入的方式，因为这边我们也有教过你，到时候应该是要用取代哪一张工作表的哪一个储存格开始内容嘛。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点选找下一个，关闭。找到了以后呢，我就用方向键
好，往右选到两个，然后呢 ，Ctrl 键按住，再往右选，因为是用相对位置来去做嘛 ，Ctrl 键按住，点到这一格 ，Ctrl 键现在还是按住哦，点到这一格 ，Ctrl 键按住，点到这一格，然后去做复制，就是前面一定要做。多做一个超连结就对了，这个超连结是可以帮我连结到未来我要做101年还是102年这件事，所以这个超连结一定要做。那我现在就录一遍给你们看一下哦，所以我先点回去，这边要点回去 A1 嘛，然后 list 移除超连结 total， 好，有不要落在这边，这边很重要哦，我们来去看一下怎么做呢？开发人员以相对位置录制，录制剧集。我等一下再并进去到刚刚那个剧集里面。假设我们现在呢，我们叫做什么？这应该叫做低收入户数收集嘛，对不对？户数。收集，因为等一下户数收集再整理到原本刚刚那一个剧集里面，确定，滑鼠右键，然后接下来去做超连结，连结到这份文件中的100年，确定，右键点它去做开启超连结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用寻找的方式，常用底下的寻找，寻找到新北市，点找下一个，关闭。接下来，这个时候用滑鼠选哦，先选它，以第一季底年底的新北市的。户数合计 ，Ctrl 键按住，第二季户数这个，接下来第三季的这一个 ，Ctrl 键按住哦，第四季的这一个，第四季的户数的小季。我现在算是这样点，对不对？它其实因为用相对位置来计算，就是说我现在游标是不是落在新北市，它就说哦，我会先选到右边两个，右边例如说十个，右边的第18个，右边第26个，它是这样记录的。然后呢，复制，复制完毕之后，点回去我们的 total， 贴上。这个时候我们方向键要往下，要准备继续再去做嘛，做第二个就是台中市。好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开发人员，开发人员我们就先结束，停止录制，就先录制到这边。好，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做一下这件事。我们现在应该要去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相关的注解打上去，让我们去理解我们刚刚做的内容是什么，然后哪些地方我们才能够知道说是需要修改的。好，开发人员聚集，户数收集，编辑。在这个剧集内容里面呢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，这个就是定义，我要去收集100年的资料嘛，收集100年的资料，所以这边的话应该是收集100年的资料。好，所以我设了一个超连结，就连结到100年那一张工作表里面。再接下来呢，接下来我应该是去搜寻新北市，
搜寻新北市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搜寻到新北市，在民国100年那张资料表里面新北市的位置，然后选取我要的内容，选取四季的户数。好，所以以前我们用肉眼来去看，其实现在我们不用肉眼来去看咯，直接可以用搜寻新北市的方式，然后来去找到，这样就找完了嘛。找完了以后，它是不是要进行所谓的一个复制？所以这边就是复制，就这边选到四个户数，然后接下来在这个地方它进行复制。复制完毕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去贴，切换工作表，贴到指定位置，切换到 total， 然后贴上，然后接下来下一格，继续学改写程式嘛。当然我会觉得就是说，在开发人员聚集这个地方啦，这个户数收集嘛，户数收集，我觉得当我们做完了注解之后，我们还原则上还是要去谨慎一点的话，就是再执行一次，看看说能不能正常的执行，也就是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户数收集执行。那现在他完成的是新北市，可是我们第一次要做新北市，第二次要做台中市，第三次要做高雄市，我们应该一路做下来嘛，所以我们是不是应该继续想办法要做台中市第三个城市？好，那所以我们去修改一下我们的城市嘛，让它可以继续做。那首先我们第一个要变动的这个户数收集资料的一个聚集，第一个要变动的应该是这个地方要变动。原则上哦，原则上我现在我抓的是100年，我还是做100年，因为最后它在这个地方它有进行一个往下降，那个是在 total 那张资料表往下降一个，无关我们的 list。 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必须要改掉，改成什么呢？作用中，储存格的值两撇空一格 and 空一格，接下来移到这个后面，空一格 and 空一格两撇，这样就接起来了。还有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我们是不是也要做修改？修改成作用中储存格的值，这样就好了。那这个要改成什么？这一个我们应该要改成使用 list 这张工作表的 C12。C12 做完是不是要做 C13 做完做 C14， 以此类推。所以 C12 是 sales， 就是 sheets 刮胡 list 点点什么 sales 12 3。 其实你要是不写3，你写两撇 C 两撇也可以哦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这个新北市是不是要换成 sheets 刮胡 list， 这个大小写不要打错咯。哪一张工作表 list， 这张工作表里面的储存格
十二，逗号三。我是说，刚刚这个地方你打 C 也是可以哦，意思是一样的。那我还是改成数字，点什么 value， 我们就先做一格，就是我们改成这个样子之后呢，看看哦，它现在能不能还是一样帮我做到高雄市。好，我就先关掉咯，程式码暂时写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我把刚刚的 total 这里把它给删除掉，右侧储存格往左移。好，然后呢 list 在这边嘛，重新去执行一次，开发人员聚集，户数收集，执行。诶，你看一样跑出来是我们要的那几个，我们插那个过回圈，只是我要先告诉你那个主程式里面大概先几个重要变数改掉，请你们先动手做到这个地方。那刚刚因为做完这一列就是只有新北市，我现在呢我会希望它做完新北市要做台中市，台中市做完做高雄市，以此类推。所以在这个地方我就必须要怎么样呢，在这边开发人员聚集，我再次的修改我的户数收集，然后点选编辑。因为在这边我只能执行一个县市，那主要第二个县市、第三个县市、第四个县市是不是要在这个地方去产生改变，也就是说sales 等于说是12.3 变到 13.3 14.3 15.3， 所以我要写一个变数去改这个12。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为了要连续做完，所以呢我for回圈写在这边， for i 等于从12开始到多少，你要加22减1， 12加22减1，这是多少？因为这是一定是固定值，为什么加22是22个限制，所以12加22等于34 34减去1 33。 好，所以到33。然后接下来呢 step 是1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值改成 i 了。这个 sales 里面的改成 i 哦，很棒的地方是你不用再去把它拆分了，不用去把它拆分什么前面是文字后面是什么，不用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接下来是不是那一列做完要做到这个地方放一个什么 next i。 那可是这样子可能会有一个问题哦，就是说您看一下这样子对吗，就是说我虽然写了一个for回圈嘛来去执行，就是让它要从那个 C12 跑到 C13 跑来去分别来去查找，可是呢我们是不是一刚开始应该每一次我们都要回到什么，回到第一件事情应该是要到哪一张工作表，否则的话哦，当你在第二次执行的时候呢，游标是落在 list 那张工作表吗？不是吗？所以呢我们是不是每一次都必须从哪一张工作表开始，应该是从 list 这张工作表开始，就是我每一次我一刚开始我应该是切换到这张工作表，切换到这张工作表。我来重新执行一次好了，让我们去理解为什么这边必须要多写这一行。因为您看一下哦，这边我就先删掉咯，这边我先删掉。好 ,list。我一刚开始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开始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户数收集，逐步执行。
那首先呢，我们是不是在这个地方，我就直接点 F8 这个Visual Basic 这里面，我们就点 F8 来逐步执行。接下来呢，它就收集到一个变数 for i 等于12，就是现在 i 等于12。接下来它就跳到什么？跳到这张工作表，本来没有哦，因为本来第一次我一定在这边嘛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到了这张工作表，它会因为游标我是落在这张工作表的 D12，它就去做超连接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个地方是不是它要直接跳到民国100年那张工作表 F8？现在跳过来100年喽，接下来它是不是要去搜寻？搜寻什么呢？搜寻新北市，因为第一格是新北市，他就去寻找，找到新北市了。找到新北市之后呢，是不是要右边移到两格去选举起来，跟什么到这一格去选举之类，反正就有几格去选。好，F8，他选到了这几格，这边都是选哦。诶，这边是不是就错了？他怎么会选到这一个？好，等一下，我们再去看那个格子有没有选对，F8。好，然后接下来是不是要去做复制？所以他就把刚刚选到那几个复制，然后接下来这边是不是要跳到 total 这张工作表 F8？这边跳到 total 这张工作表 F8，然后是不是就把刚刚选到那四个值贴过来 F8？接下来是不是往下降一格 next i？这个时候呢，i 会跳到下一个，刚刚是 i 等于十二，现在 i 等于十三，i 等现在 i 等于十三，然后可是是不是要先跳回去这张工作表最前面有一个 list 的工作表，所以这边我必须要加息，这样大概可以了解，不然它不会跳回去哦。你看 F8，它是不是又跳回去在这个地方重新再跑一次？这样大概可以了解哦。等一下，我再去看那四格有没有选对。你看，是不是就抓到另外台中市的那四个？好，那当然啦，我现在就从头到尾去做一遍喽，删掉。list，我现在来去执行刚刚我做的这个户数收集，户数收集执行，你看一下，这样子是不是直接一口气就把整个100年22个县市的所有低收入户数资料全部都收集好了？这样是不是很好的一件事？希望我们一起来创造更好的优质工作方法，提升工作效率。唯有靠什么？办公室自动化。那请你们先改一下啦，请你们先改一下，改写变成一个可以连续执行22个县市的资料收集。刚刚我们在这边执行的时候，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户数收集、执行。我们在这边完全看不出来哪里是有错误，但是因为他在执行程式没有错误，但是不代表是正确的。例如说，我要收集新北市的资料来看一下，应该是什么？应该是这个15000、16000。18000，还有19000，可是重点应该是落在假设我今天是不是新北市往右边移两格，对不对？新北市往右边移两格，接下来因为我是用相对位置嘛，我是不是应该要选到什么？它的 A1，这边是 A B C D E F G Y。可以啊，因为相对位置嘛，我只要记住这边就是
新北市是不是往右边移两格，然后这个就是 A1 我要选取起来，接下来 G1 我要选取起来，还有呢 GHIJKLM N1 我也要，记得住吗？ A1 G1 N1 还有什么 M N O P Q R S1 S1 我也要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哦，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户数收集。通常我们因为这边发现它资料不正确的话，我们会用逐步执行来去看一下。我们来看看到底问题发生在什么地方。就是当我今天在这个地方 list 有标在这里吗？刚刚那个民国100年，我们先回到 A1， 先学回到 A1， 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 list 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我们来去逐步执行看看，看看我们程式到底错在什么地方。F8， 好，然后接下来 I 等于 12， 然后切换到 list 这张工作表，好，没问题，这都是 OK 的。然后接下来 F8 建立超连结，然后连结到指定的工作表。接下来他是不是要搜寻新北市，找到新北市了，所以这里没有问题。 F8 然后接下来他是不是执行这一行，上面这一行我们来看一下，他执行上一行有看到 A1 G1 M1 是不是少了一个 S1，他把这几个选举起来就好了。那为什么又要再去做什么这个范围往014，是不是往右移动14个？因为之前我们是不是在做选择，我是不是 Ctrl 键按住，然后要去滑鼠点到别格。好，所以还有我有没有可能会动到那个水平卷轴？有，可是事实上这些都是不需要的。所以呢，在这几行啊，其实都不需要，应该要的是这个 A1 G1 M1 还有 S1， 所以这边改一下 S1， 其他这四个分别注解掉一撇，就是要这一行这一列，可是坦白说就是要这一个就对了，其他通通都不用。好，我就关掉咯。我们现在去执行一下，就是这个民国100年，我们先回到 A1 这一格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 list 这边偷偷看一看，偷偷这里面是不是都错误的值嘛，我们把它全部都先删掉List， 然后接下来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户数收集，执行做完了，这个数值是不是对的？15000016018019，我们再随便找一个好不好？就是看一下民国100年的最后一个澎湖好了，你看他现在抓的是不是 40， 是不是我要的 42 49，就是 C1，这样不太好看哦，因为那个标题列，但是你这样去看，你看他抓的是不是我要的这个值 ？I 这个值 ，O 这个值 ，U 是不是这个值？我们来去看一下哦。所以他这边连江县是不是抓40 42 49 51？来看一下 total 这边。连江县40 42 49 51，只要一个抓正确，后面全部都抓的都是正确的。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稍微修改一下我们抓的资料，这样子的话是不是就完成了一个年的一个截取资料的方法。好，请你们现在稍微再一次的修改一下你的程式码。
抓到正确的资料。您看一下哦，我刚刚 list 这边，我们是不是做民国100年？我们现在要做低收入户的户数收集，放在这个地方，第一季、第二季、第三季、第四季。那我刚刚开发人员聚集、户数收集、执行，是不是已经做到这边了？而且我们还刻意把它移到左边一格，所以现在不需要移到左边，现在是不是要从这边开始继续往下做？所以我们先把这个聚集、户数收集、编辑稍微改一下，这边是不是就不需要了？往左边移动两个，这就不需要了，先移除掉。好，我们先注解掉这个，往右移除两个，移动两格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是不是要去思考100年做完要做101年？你看一下哦，现在这边是不是直接选到那个100年之后，然后他开始做，就是 list 这边 list 他是不是做100年？可是是不是接下来是不是要往下移动一格？往下移动一格没有做，所以我们来去做这件事，聚集，就刚刚在这个地方，这整个这里面做完之后呢，我是不是应该要把选取到 list 这张工作表的格子要往下移动一格？所以怎么做呢？工作表嘛，所以我们是不是要先切换到 list？ 然后接下来是往下移一格，所以这一个地方复制贴上，我要从头到尾跑完。所以是不是一样透过一个 if 的判断， if 作用中储存格的值是不是空白，不是空白我就执行这些程式。好，这些内容的修改有没有问题？应该都可以了解哦。我关掉咯，接下来我是不是开始来执行看看？这边我就先移除超连结，然后把 total 刚刚做的这些内容啊，先把它全部都先移除掉，删除。接下来 list 这边开始去做开发人员聚集，这个户数收集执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这边是不是可以看到 total 是不是全部都做完了？就刚刚那一点点时间就是在等待，然后去执行，而且这资料应该都是正确，因为刚刚我们检查过那个户数，那个从新北市跟连江县这边都检查过了嘛，连江县44/49/51，那你也可以去看一下哦。我们有始有终的检查嘛，就是105年连江县是不是52535755 ,105 年 ,52535755 ,52535755, 是不是就都正确 ?OK, 那我改几个地方再跟你们分享一下这个户数收集编辑。第一个我把这个往左移两个注解掉，因为不需要了，不需要往左移两个。第二个，我是不是每一次做完整个100年做完，我是不是要往下移一格？所以在这里切换到 list 这张工作表，然后进行往下移动一格，然后透过一个 if 来去判断这个格是空的值还是有内容的值，进行什么？进行所谓的这个判断它如果不是空白，我就去执行这些内容，是空白我就跳开。好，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完成，这样是不是就可以完成资料的自动收集？我
们现在去观看一下，因为当我现在我做完这个应该叫做部分资料收集，就是说我一百年里面我只要其中的部分资料，101年我只要部分其中资料，我刚刚写了三个句集，我总会有时候会想说贪心一点，就是这个从头到尾呢我都可以怎么样一口气就直接做完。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一看哦，在这里反正我已经写好三个句集了嘛，哪三个呢？有第一个应该是叫做年资料创造，第二个叫做县市复制二，第三个叫做户数收集。所以呢我可能比较想法就是说，那我就用 call 就好了嘛，呼叫这三个，比如说在这个地方开发人员录制聚集，然后就叫做应该叫做合并工作表，然后收集部分资料1002好了，然后点选确定，然后停止录制，接下来我们就去收集这个合并工作表，收集部分资料去编辑一下。所以呢我在这里面我就写什么，我就去呼叫第一个，你要按照顺序呼叫嘛，先是什么年资料创造。其实在这个地方我一直没有很琢磨去想要告诉你，在这里拉开一点点，就是曾经我们做的这些名称啊，这里面它只有写模组，你要打开模组才会看到，所以这边我就觉得说它那名称啊很难兜起来，就没有花很多时间要去教你这一块。可是在这个地方呼叫什么年资料创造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自己再去看啊，这边年资料创造不要打错字就好了。再来年资料呼叫创造，然后县市复制二，所以继续输入这个扣县市复制二，再来再呼叫什么呢，呼叫户数复制，户数收集。可是这里面会有一个问题哦，就是说他最后游标停留的位置未必是他要开始的位置，对不对？就是我再把那个开始位置指定给他就好了。所以我想这个逻辑是很容易理解，你看哦，我现在去执行它肯定是错的嘛，我现在去执行它肯定是错的。那年资料复创造这字不要打错咯。好，那我们呢刚刚年资料创造应该是游标落在这个地方没问题吧，所以呢这是不是叫做哪一个工作表 list 工作表的什么这一个，对不对？所以先把游标切换到这个地方，怎么切换呢？那当然就是 list 工作表里面的 D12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就先显示工作表，然后。List 的储存格 D12， 那就是4/12的选择，就是我们刻意告诉他，你要先游标移到这个地方，然后才可以开始做这一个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在做县市复制的时候，
对不起，对，应该十二市。然后接下来县市复制二，是不是我一刚开始的时候，我要去选择这个范围？就是看一下，在做那个县市复制的时候，县市复制二，编辑，我是不是先选一个什么？现在游标我必须要落在这个 A1 到 A22， 因为它是用什么？它是用相对位置。那各位应该要知道，就是我游标落在这里，也就是 Blist 工作表的 C12。所以刚在这个地方，所以我是不是要改写？就是我这边我不管做，反正做完之后，我要把游标切换到这个位置，我才可以开始呼叫这个聚集来去执行。执行完毕之后，我是不是又要再将游标落在什么地方？那我们就来看那个聚集的户数收集编辑。我一刚开始的时候，我是不是一刚开始的时候游标是不是要落在一样 list 的什么 D12？ 可以吗？你怎么知道是 D12？ 因为这边告诉你的，对不对？你不是要去看说什么这一格判断是不是这一格到底是哪一格，这边就会告诉你了。他是不是说先到 list 这张工作表去选择它，选择它，然后那一格要进行超连结，那不就是 D12 吗？所以这个地方直接把它复制贴到这个地方就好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接下来我们先暂时把刚刚这里面资料是不是移除超连结，然后 total 里面值全部都清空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在这里聚集执行这个合并工作表收集部分资料1002执行，看一下哪里错，因为他说这个地方 D12 回到 list 工作表的 D12， 这边应该都执行完了。我要强调讲一下哦，就是说就这个地方开发人员聚集，我一刚开始的时候是不是会有一个叫做年资料创造，然后编辑一下，要改成这个样子，就是说整个这样做完嘛，做完的时候呢，我们直接告诉他说请回到像 total 这边的话，不是在那一个的最下面，而是直接到B2， 可是刚我用 B2， 我全部都是用 Sales， 我不是用那个，我是用储存格的选择，不是范围的选择。好，在这个地方，请各位稍微注意一下，要改成范围的选择，就是 B2 这一格的选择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？接下来他在刚刚执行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他是不是就会直接跳到这一个了？好，那接下来我再进行县市这边开发人员聚集，然后我是不是做这个县市复制二编辑？一刚开始的时候呢，我也告诉他说，我现在的游标要移到 list 的 C12。然后把它选取起来。好，接下来去做那些事情，就是它会选到22个县市，然后进行布置。然后整个都做完了嘛，做完。好，做完的时候它游标会落在哪里？它游标是不是落在total 工作表的 B 的最下面嘛？我是不是应该把游标这时候改到什么 total 这样工，因为现在还是在 total 这样工作表，所以呢我就直接输入 range
的 B2 储存格的选择就好了，就是接下来它就会跳到 C2 那一格，跳到 C2 那一格完毕之后，是不是就跳来这边？然后接下来呢，开发人员聚集，我是不是就执行户数的收集？然后接下来一样去看，我一刚开始的时候，它是不是就是要先去执行i 等于12这变数，然后接下来是不是切换到那个 list 这张工作表，然后接下来这个位置应该就是要落在范围应该是 B12， 可是刚刚我们在做完那个资料复制限制那个复制的时候，它是选到那个 C12， 对吧？它是选到那个 C12， 你看，例如说现在我去执行，我先把这些内容整个都删掉 ，list 这边，我先把这些全部都移除超连接，好，游标落在这边哦，开始去聚集执行，因为这个内容，这个内容你大概看一下，这些内容都不需要，因为我已经把那个最后它落在什么格子都已经选好了，就算你要写也应该是写 range， 比如说一刚开始的时候要这样子写，应该是 D12，把它选取起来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哦，这应该都不需要了。好，比如说聚集，然后这个的执行，我们先来观看一下，它户数收集前这边产生错误，户数收集前这边产生错误，那前面这边是都对的，前面这边都对的。那我们来去看一下，重点就是它在这个地方是不是从这一格开始往右移动两格？它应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不是要去抓这张工作表，要去抓哪一张工作表？是不是要去切换到100年？所以这边是不是没有选到这一格？所以在做这个聚集的时候，编辑我必须要把它切换到，就是在做户数收集的时候，我必须要先把游标落在 D12 这一格，就是跳回去 list 这张工作表，然后范围是 D12， 再去执行这个户数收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去观看一下，这边这个 total 全部都把它删掉。执行，你看这样子是不是就整个完全成功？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我们必须要把那个最后衔接的那个位置接好，你这三个聚集就全部都可以串在一起。你看哦，在这个地方 total 是不是就可以算出正确的资料？可以知道我要最后跟你们讲，就是说，就算你并十个聚集都可以，只是你把那个起始的位置，我在写这个聚集户数收集的时候，我是怎么写的？我是不是一刚开始一定是先从这一格来写？所以我就必须要去执行这个户数收集聚集，前面我就补写，因为你游标可能做完上一个聚集，它可能落在这别的位置，就不是这么刚好是这个位置，而且可能会落在那个别张工作表，也许是105年的什么地方都有可能。可是这个时候
你就记住我现在告诉你的，就是说当我们今天分三个句集写，分几个句集都可以，可是写完之后最后只是请你一定要在串接这些句集的时候呢，你就把这个开始的位置指定好，开始的位置这边指定好。我这边没有指定，那是因为说我已经把那个限制布置，那前面跟后面我全部都写好了。好，所以我只是要最后要告诉你们这件事，这样子的话一定可以成功。